加上区区3万天，如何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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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听懂我问题了？不讲。不讲。如何呢？又能等？下班了，啊，不站不站？如何呢？又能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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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不站，来报价。如何呢？不讲了。又能等？如何呢？又能等？这也下不了。区区3万天，哎，别吵了，不讲了。如何呢？又能等？如何呢？又能等？你说人怪不得说让他把公司当家啊！你看人3个人不干活，人家都没干呢。如何呢？又能等？如何呢？又能等？如何呢？我们要把床放。如何呢？你想死？如何呢？你想死？然后把电脑炸了，这还有我，还有水，我泡着茶玩，怎么样？就在那里把窗帘一拉。人家不是让你在哪？怎么你要给我把头打爆吗？